外，只要是最好的音乐我都装进我的口袋。听 hip hop 听爵士写复古词，把你的批判变轻叹到我做主持。我接受苍蝇的参差，就像你我的身世，也质问自己好多次去教污蔑的真挚。他为了理想，为了热爱，为期望不被淘汰，也许还要经历很久的风吹日晒。 哎 sorry 是我来晚了，音乐是很神圣的，半条腿踏入早晨，这浑水我躺定了，就像踩在烈日下的梅花砖。我的热情不会花光，一点不夸张，我要转身力挽狂澜，投个三分球就让你兴奋的就在这原地翻跟斗。我希望你能为了自由可以敞开手，我希望你能为了真实 come on 跟我走。